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饭年50，我是海清。今天我来和大家分享一个治疗新冠及感冒咳嗽的家庭良方——盐烤橘子。整个的橘子在清水下洗干净，也可以在热水里浸泡几分钟，以去除表面可能残留的农药或者是杂质。全部洗干净之后，用厨房纸将橘子表面擦干。我一般一次会烤4、5个橘子，这样够吃2、3天的。橘子都擦干之后，在每个橘子的橘蒂的附近抠掉一小块皮，使橘瓣露出来。每个橘子都这样处理一下，然后在去皮处的橘瓣上撒一小捏捏盐。这里的盐不需要太多，只要一点点就可以。橘子都撒好盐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将橘子放进空气炸锅里面，去皮的部分朝上，350华氏度烤15分钟到20分钟。如果橘子小一些呢，就15分钟；如果橘子大一些呢，就需要20分钟左右。15到20分钟之后，橘子就烤好了。这时候可以看到橘皮已经有焦焦的颜色了，橘子已经变得非常的软。这样加了少许盐烤出来的橘子有类似陈皮的效果，有止咳化痰的功效。每天吃1到2个，吃果肉最好连橘皮一起吃了。如果实在吃不下去橘皮，就可以将橘皮泡水喝。我是12月中旬游轮之后，毫无意外的得了新冠，转阴之后就不停的咳嗽，很重的痰。这样的盐烤橘子，我每天早晨吃1个，晚上吃1个，吃了2天之后，痰就轻了很多。吃了2周之后，咳嗽基本就好了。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希望对备受新冠后及感冒后咳嗽烦扰的朋友们有帮助。不过这总归只是个食疗方法，如果吃了以后咳嗽继续加重，还是需要去看医生的。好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